主料：黄豆芽500克，肉末200克，辅料：葱、姜、豆瓣酱、食盐、花椒。倒回食用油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黄豆芽用清水漂一下，去掉豆皮，葱节切断，姜切细丝备用，猪肉末剁碎备用。炒锅放油下入花椒和大茴爆香，加入适量豆瓣酱，翻炒出香味出红油后，放入葱和姜，下入肉末翻炒，肉末翻炒至变白，放入黄豆芽，一直炒到熟透入味为止。烹饪技巧：盐可以根据豆瓣酱的咸度决定是否再添加，豆芽不加肉末直接素炒也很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